跟哑巴一样的，说的比较熟。再来一个。说你爹跑了。一天，你们看看，一天掉多少毛？一天。哎呀哎呀，说你两句，烧盘拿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吃啊。行啥呢？不用坏了，给你加鸡蛋吃呗。我给你加个鸡蛋吃，来，都掉了，快吃。给你，尝这个上头的。这酸奶是我的酸奶，不是你们的酸奶，你们只可以就是舔舔盖就可以了，不能喝，知道吧？豆豆，去给我拿瓶水来，去给我拿水，把这个货退掉，发错货了。